我是在何处莫忘了我的祖母，人生的旅途要甘要苦，要有坚强意志，发挥你的智慧，留下你的汗珠，创造你的欣赏啊！待会儿呢，国乐表演结束之后，我们有欢唱卡拉 OK。送你一份礼物，我祝你幸福。问你在何时，我是在何处，莫忘了我的祝福。谢谢，谢谢我们现场的嘉宾，再次谢谢各位团员，谢谢。好。